blue love it in my 你在滨海公园？你怎么知道、啊？这城市的公园大小演出我都有去过，那里是唯一一个有石滩的。啊，从海边回来后，虽然我和李奥林每天都在联系，但我总觉得这不过是旅途中的一次邂逅。况且，小明星能有几个在感情上靠谱的呢？你在。 昆多百利超市买过菜，你会在白天的时候去滨海公园晨跑，还会去龙华电影院看电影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你应该是住在南山区吧？算你蒙对了。还有，你早上九点到十一点基本不会接我的电话。 下午两点到五点也不会，晚上九点的时候也不会接我的电话，这就说明你在做一份经常需要加班的工作。没错，所以所以你到底为什么不告诉我你在做什么？你不是大聪明吗？你查呀！你现在不会是在偷偷看我的现场表演吧？ 嗯，没有啊。嗯。嗯。吃了。我知道。 妈，这个你已经说了很多遍了。你已经知道我说了很多遍了。嗯。哎，你有在听吗？有啊，我会的。我一直没有下定决心见面，总是开玩笑说，如果这么大的城市都能偶遇上，那就是真的有缘分。 没想到李奥林根据我们每天联系的内容，猜想我的行动轨迹。为了见到我，他做了一些非常傻的事情，在每一个我可能出现的地点，都想要去偶遇我。往前看，我现在不方便下车。我们遇到了，见面吧。 只奥林让我知道，缘分不全靠天注定，缘分也可以靠一个人的努力来达成。 不好意思，我半个小时到。 当然，很多时候，一个人的努力是不够的。所谓缘分，是双向奔赴过程里奇妙的巧合。殷小美，殷小美，小美，哎。 既然这么忙了，为什么还要赶过来？我想确认一件事情，确认什么？初见的眼眸，城是的霓虹，荡漾深海如星河。 To love in my.